浅盘呐、啊，用浅盘来栽培那个培鱼有没有？浅盘哦，那个水少，要常常加水，水是干净是清洁的，不会那个臭发臭的，那反而生长得很好。后来改用那个比较深的盆子来装水，哇，装很多水，很久才换水，很久才加一点点新的水，结果水可能发臭了，反而烂了根了，烂了根影响生长。